近日，一组吴亦凡妈妈的照片曝光。照片中，吴亦凡的妈妈像一个小女生一样，头靠在自己的儿子吴亦凡的肩膀上，很好的诠释了什么叫做小鸟依人。吴亦凡的妈妈气质优雅，吴亦凡的下巴和妈妈的下巴惊人的相似。吴亦凡的妈妈年轻的时候五官英气立体，这点吴亦凡很好的继承到了妈妈的颜值。吴亦凡的发际线和妈妈的也是如出一辙，只有这样美丽动人的妈妈，才能生出吴亦凡这么帅气的儿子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